你是黎兵军历险社的，我叫田中隆纪。我知道你在做什么，当然你也难知道我在做什么，但是我难过阻止你，你却不难过阻止我。今天我是来提条件的，不给你谈什么要求，我给你想的时间。老林，老林，老林。起来，捡起来。坐下，坐下。谁给你的？我不知道，他从背后捂住了我的眼睛。那你记住那个人的样子了吗？我没看见。起来。放下，出去。传递情报的人是前川次郎。李炳军知道这是日本人对自己的提醒，但他也知道此时不能留下任何的活口，因为这会关系到他的生死。抱歉，把租界珠宝三路的卡巴莱酒吧。那条街有13家卡巴莱酒吧，你要去哪家？门口贴着电影《再生花》海报那家。看来是没少去那地儿啊。哎，听说那有不少白俄女人，漂亮吗？没太注意。这么说你还挺腼腆的。去都去了，说说看嘛。Excuse me, can I have black coffee, please? Just a moment. Thank you. Please stop! 别停车，往前开。我现在得去第二个见面点找前川次郎，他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告诉我。他现在的处境非常危险，日本特务正在追杀他。
他是个叛国者。不，他是个真正的爱国者。他爱自己的国家和人民，他反对战争，他反对把日本民众导向战争的军阀和野心家。那他手里既然掌握着情报，为什么不跟民国政府合作而找你们？因为他更相信我们。他说你们的人里边有特务。去南京路，如果在那儿见不到钱川，他就有危险了。走吧，走。刚才要杀你的是日本人，是丁春龙就是杀。为什么要杀你啊？这个，你心里应该清楚吧？走，我带你去个地方。你要带我去哪儿？去了你就明白了。没事吧，组长？送他去医院。前川次郎的逃跑躲避，让李炳军确定，向上面状告自己曾经做过日本内奸的，就是他。站住！下开！下开！快下你们最后一个联系地点在哪儿？你们不可能没有最坏的打算。行了，不用隐瞒了。就目前的情况来看，如果没有我的帮助，你不可能完成计划的。相信我。去石库门那一带，找一家合记洗衣坊。怎么了？没什么。什么？你这身衣服跟这小巷子里人太格格不入了，太扎眼。你先下车等我一下。好。一切如常，田继业仿佛又回到了当年寻找何静文时的景象。只是此时，他却突然从这些人中间感到了安全与友善。大姐，请问洗一件大褂要多少钱？那要看你是什么料子。如果我能带来用干姜的水洗过的大褂呢？那请里面谈。自己人。
我们发现他的时候，他已经昏迷了，到现在为止只是偶尔清醒一下。不行，得马上把他送医院。你怎么样了？我现在送你去医院。钱川先生。先生，我送你回家，你一定要坚持住啊！钱川先生，别闭眼睛啊！钱川先生，你坚持住啊！是不是太脆弱了？一个对别人无情无义的人，又怎么可能去热爱这个社会？谢谢。像前川次郎这样的日本人，现在太少了。他只是很多反战的日本人士其中的一个。基业，在日本，在全世界都有很多的人，他们不仅为了本民族，也在为全世界各民族人民的幸福在努力奋斗着。你的这番言论可是触犯了危害民国紧急治罪法呀。这样的恶法是不需要遵守和尊重的。我是田中隆基，日本驻上海公使馆的武官。我要见李彬军社长。哟，是田中先生，我们社长不在，您请回吧。好，我改日还会再来拜访。这个。请转交给李彬军先生。好，请。感谢之前的合作，希望例行社在抓捕沈曼的行动中给予配合。今天晚上我得去趟夜上海。可是李炳军最近常去哪儿？那你能不能帮我去取个东西？千川把备份的东西藏在那儿了。
千川说，东西就藏在舞台的台阶底下。我要去夜上海舞厅去见李秉钧。你的舞蹈就像这花儿一样开得灿烂夺目。
您也是共产党员是吧？你们那些情报员能不能把这些精力多放一点到维护国家民族利益的努力上去？另外，如果你想了解，我倒是很愿意去帮你了解一下共产党的宗旨。啊，谢谢你的情报，我会向上方报告。至于你是谁，我只知道你是田基业的女朋友，其他的什么都不知道。而且你还要保证我的安全。为什么要那么做？你心里很明白。好，我就为了基业，我尽量吧。你们真的觉得我们就这么合适吗？天仙配。我跟你讲啊，李秉俊其实特别想让你喝多。我知道。我没想到啊，你还真接受了徐丽丽的挑战。难道你想让我跟你那个老相好认输吗？我才不会呢。哎，曼曼，我最后再跟你解释一句。我不听。他舞跳得挺好的。那倒是。我也不错。我相信。他好像歌也唱得挺好的。哎，还真是。其实我也会唱歌，而且我还会唱英文歌呢。来两句。Silent night, holy night, all is calm, all is bright. Run your virgin mother and child, holy infant so tender and自己的身边有日本特务，李秉俊相信沈曼并不是信口开河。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不铲除，让他感到焦虑。你们讲给我听听，孙悟空为什么厉害？因为他有七十二变。嗯。你以为化妆舞会会变没有用，到最后不还得比武吗？我觉得他是蛮横，天不怕地不怕。对对，有道理，有道理。比他蛮横的多的是，牛鬼蛇神哪一个不横啊？是吧？那就是有菩萨罩着的吧。菩萨给他戴上了紧箍咒，他最恨的就是菩萨。因为他会跑到别人肚子里去闹腾，他就用这招打败了牛魔王。这招可厉害了。你们告诉我，到底是谁跑到我肚子里面来闹事？我可以给他好处，请他离开。两天时间，时间一到，别怪我杀无赦。哎呦哥，嗯，你总算回来了。怎么了？你那姑奶奶在局长那哭呢。那让我来打点水给她补补水分。哎，这是你说的都对，是吧？但是呢，咱们毕竟都是朋友，又是熟人。哎，听大哥一句劝啊，别在这儿闹，这样对基爷不好。怎么着也得给他留点面子呀，是吧？我就是他的面子啊，他不要我了，就是不要面子了。也不能这么说啊！哎，基爷，基爷，基爷，你来的正好，赶快领你的面子啊！面子，哎，连。跟局长聊得挺好的，我跟他聊什么呀？
我找你。啊？啊！正好你们俩好好聊啊！我把这办公室借你们了，我谁也不让他们进来啊！武局长，嗯，你不能走，我今天是来找你的警员谈判的，麻烦你给做个中间人。而且这个私人问题，我局总不好掺和，是吧？嗯。你要这么不讲义气的话，那你就走好了。反正我这个人你是知道的，我的闲话是忍不住会甩出来一些的。您和那个茉莉，啊，那个，我，你看这个，咱们三个都是朋友，是不是？我给你们做中间人，我来了断这事。啊，行，好，你局长，你先听这个丽丽聊着啊，你先断着。我还有点事，我先出去一趟。田地，如果你今天走出去的话，我就死在这里给你看，你信不信？不，丽丽，这是哪出啊？这个，我就是想问你，你还要不要我了？你准备什么时候娶我？不是，什么意思啊？就是逼婚。丽丽，这是从何说起啊？你告诉他，让他有点男人样，不要在我面前装糊涂。有点男人样，别……嗯，看过吗？你眼睛怎么了？不舒服？红了吧？啊！我跟你说，我这两天上火上的厉害，那我得去找个人给我赶紧看看。好啊！哎，丽丽，你们可以活得不像男人是吧？但是我要活得像个女人。丽丽，田七叶，我问你，你的心里到底有没有我？啊？说呀！丽丽，你这是怎么了？受欺负了？跟田哥说，不，今天莫名其妙说这么多东西，为什么？我不是莫名其妙的呀，这些话其实我早就想说了。其实我知道，你跟那个沈小姐眉来眼去的。你就是个没有情义的人，你根本就没有把我当作是你的女人，是吧？我一直把你当成我自己的女人。真的，丽丽，我一直把你当成我自己的女人，我的好朋友，好妹妹，漂亮的，友好的女朋友。我不要做你的妹妹，我要做你的女人。我心里有女人了，是那个毒死人的长丝阿姐，还是那个没有淑女样的女公子？是我心中的女人。那你老去我那里犯什么贱呢？好，我道歉，我没想到让你误会这么深。就是一个混蛋，你真的是特别的虚伪，你就是一个太监。哎，丽丽，丽丽，我就是要当着别人的面骂他。我知道他其实特别在乎脸面，但是我也知道，只要他可以甩掉我，你就可以不要任何面子，对吗？田七叶，你是不是觉得我是个没人要的女人啊？你是不是认为全天下的男人都死绝了？只剩下你一个人，不是，这肯定不是这样，是吧？好，我会让你为了今天的话而后悔的。所以说，男人嘛，都不值得信任。兄弟，这妞可真不能娶，她敢杀人。我了解她，她没有她说的那么狠。你说你长得像柳香莲，心像贾宝玉。其实我是最冤的了。歇了吧你。哎，我说你哪伙的你啊？
组长，刚才有人给您送来一个盒子，帮我打开吧。好的。您现在还不能出院，您的肋骨现在受伤了，至少还需要静养两天。人不能出吗？您这是干嘛？没干嘛。谢谢了，我憋不住，必须要走，明白吗？见过你，哦，今天大法官开庭，什么案子？就是那个疯子叶景琦的案子，宣判。宣判？为什么没有通知？涉及到危害民国紧急治罪法的案子，都是不公开审理的，宣判也不需要公示。被告叶景琦，男，1906年生人，出生地江苏镇江，曾用名叶进华。叶景琦曾多次在不同场合。以及其他出版发行的刊物，《新娱乐报》上散布攻击国家政体、攻击三民主义、宣传异端邪说、煽动民众闹事之言论，并且亲自鼓动其报纸不明真相之读者举行示威游行，散发攻击政府之传单，其所涉行为均已触犯了《危害民国紧急治罪法》之条例，应予重惩。对这样危害国家民族之人，不杀不足以平民愤，不杀不足以立国威。我怎么感觉有点像宗教法庭在审判伽利略？请被告简明地阐述自己的理由，不要对法庭进行不适当的评论。首先，我从来没有攻击过三民主义，我恰恰认为某些人没有真正的执行三民主义。三民主义说，人民享有选举、罢免、创制、复决的权利。中山先生还说，由于中华民国自秦朝专制，直接对于人民，诽谤者灭族，偶语者弃市，逐制促亡。中山先生更说，三民主义就是大同主义。反对，不许你断章取义，利用领袖的言论。这是孙中山先生有关三民主义论述的原稿所言。请问你有何不同理解？反对有效。中山先生所言是对大众的，是广义的概念。作为个体的国民，理应遵守具体的法律规则，不可以妄自的代表所有的国民。感谢大法官及时释法。那按照审判长的意思，个体的国民就没有享受民权的机会了？关于法理的讨论不是本次庭审的目的，请各方回到具体的法律层面进行辩论。一个娱乐报纸不以报道娱乐为目的而滥以国事，不知你想要做什么？因为我想把权力放在民众的监督之下。民众生活于市井，怎么可能知道国家在运作中的艰难和复杂性？那是因为没有人告诉民众，因为欺骗是双刃剑，他在伤害民众的同时，也在伤害着权力者自己。叶景琦，你以为自己是谁？国家的主人。对此狂妄之徒，庄严的法庭上大放厥词之人，我认为已无需释法。身为曾经学习过法律的人，视法律如儿戏，是知法犯法罪加一等，我认为理应重判。请遵守法庭纪律。我认为检诉官刚刚说了几个字特别中听，这正是我想说的话。正是因为学习了法律，我才明白人生而平等，有言论的自由，
正是因为学习了法律，我才知道原来国民才是国家的主人。也正是因为学习了法律，我才知道什么是公平正义。哪里是我在煽动民众，这分明就是那些滥权的人，那些不知法不守法不依法给予民众天赋人权的人，在用自己的傲慢和愚蠢煽动起民众的抗争。肃静肃静，现在休庭。景琦，景琦，叔叔，您认为这是一次公正的审判吗？你不觉得他像个小丑吗？您是说那个检察官吗？你知道我说的是谁？一个自以为是，把自己当成救世主的小丑。只有他能代表公众，代表公平，代表正义。只有他懂得法律，是吗？那事实不正是这样的吗？当然不是。他知道一个社会是由多种元素组成的吗？他知道该怎么样平衡各方面的利益，他知道一个正在建设当中的国家要遇到多少难题，什么是内忧外患，他知道建设比破坏要复杂的多吗？喊几句口号指责个人那是轻松的容易的，如何的解决问题他知道吗？那所以就要求他们闭嘴。解决问题是应该由国民供养的庞大机构去解决，国民有权利和义务发表自己的意见。但是煽动不行，他不是个体，他是报馆的报人，他的文章会误导大众。那报纸是干什么的？只是用来鼓掌歌颂民国的小喇叭吹鼓手。但是他要有责任心而不是破坏心，发现问题指出问题，这不正是责任心吗？如果他只是指责而没有建设性的论点，那就是捣乱添乱。怪不得您把共产党人当成了反叛者，因为你们没有足够的胸怀和诚意接纳他们的意见。杰啊，我看最近你就是跟这些人接触的太多了，你中毒了。不，我正在试图慢慢的理解他们。你让我很难过，叔叔。该难过的是这个国家和民众。您仔细想想，如果总不允许他们发声，他们就不再说话，只能行动。闪电撕裂了大地的沉默，心中冲破了迷雾的封锁，在这暴雨将至的时刻，是谁诉说人间的脆弱？这命运的坎坷，命运暗藏着前路的因果，在这暴雨将至的时刻，间的悲歌，悲歌。想你想得阴晴圆缺，爱你
下秋索。